生一窝更好，然后再摘掉有任何意义吗？毫无意义。大家好，我是2000。有人认为想让猫咪生一窝再绝育，这样对吗？你看我们家猫打完第2年的这个疫苗了，因为它挺可爱的，我就想要不要给它生一窝再绝育。这金渐层哈是挺可爱的。那你生一窝，为什么要生一窝再绝育啊？你目的是什么？因为很多人说让它这个生育系统生一遍之后都用一下，不容易得病。然后就是另外他来这个世间走一趟是吧？也让人享受一下这个交生育的权利。先说这样啊，因为你年轻，可能还没有孩子，没生过孩子是吧？那么是这样啊，按人的原则来说呢，交是有快，但是猫啊，母猫的交纯粹是为了繁育后代啊，是毫无快感的，这一个科学已经证明了。所以有人见过猫交的时候，实际上都看见啊，经常公猫费了这么大劲，然后还被母猫追打了一通啊，因为过程很痛苦啊，这个并不是我说的啊，你们可以查相关资料。二呢，生产的过程，我不知道你见没见过，网上有没有生猫的视频啊？因为我们接生会看见过，这个母猫在生产的时候也非常痛苦啊，呼吸特别急促，起伏特别大，哈哈的喘，也非常疼痛啊。所以呢，说给它一个当母亲的权利是为了它好啊，这是无稽之谈。而且呢，我们做绝育以后呢，是把生殖系统摘掉了。那么呢，你让它生殖系统生一窝更好，然后再摘掉有任何意义吗？毫无意义。所以呢，这个逻辑是行不通的啊。但是好多同事和朋友都跟我要，就觉得特可爱。啊，就想着生一窝小猫送给朋友和同事是吧？这猫多少钱买的？7000多。咱们先说啊，可爱是可爱啊，咱们想阴暗点儿。那么你买了，你生的小猫送给他是吧？不要钱吧？那就是他省了7000多，他省了7000多，你的这个猫要经受交配和分娩的痛苦啊，尤其是你这种品种猫啊，那么跑的流浪猫难产死的也有的是啊。用这种品种猫难产的几率会更高啊。首先呢，从生产怀孕要补充营养吧，怀孕有没有可能造成子宫蓄脓啊、死胎啊？有吧？如果发生了你自己扛吧。那么生产有没有可能难产啊？有没有手术难产耽误了死了，或者做剖腹产手术啊？那么哺乳的时候会不会得乳房炎呀？会不会得产后的急性低血钙性的抽搐啊、癫痫呀？这些你想了吗？没有。就是说啊，他们可以白得猫，而这些所有的问题是你来负担的。然后第二呢，你可能一开始会觉得有什么问题呢？一堆小猫多可爱啊，这么多小猫啊，这么多小天使，等到他们到了1个多月、2个月啊，首先你这猫可能不哺乳啊，你还给人工喂，喂不好还呛死了，你自己伤心对吧？另外一个到了1、2个月的时候，你家里就跟过马队似的，你就甭想睡觉了啊！我不知道你家里有没有小的花盆啊，什么瓷坛子呀，那通通都给报销啊！家里跟过马队似的，睡眠不好的你也甭想睡觉，这些通通都熬完了以后，养好了可以送人了，你一只一只送人，我觉得比嫁闺女还难受，对吧？而且我看你的猫养的这么精细，你一定会按照你养猫的规格来要求你朋友跟同事的，对吧？那么你这么要求我见过无数因为这个来医院打架的啊，因为他来找我看病，他一切都非常高的规格，结果送给的这个人呢，白来的也不珍惜，随便养。你去看望他的时候，你发现这不满意那不满意，得了病都不来看，压着你朋友来看病，你朋友还很不情愿，然后在这吵得不可开交。你过来呀！你买这个猫，我不知道是不是冲动买的，很多人都一时看着可爱，呀，你们家的真可爱，生了给我一个。你们家的猫受了罪，你搭着时间跟精力和钱交给他，他不一定珍惜，养2天就烦了，那不一定送给谁了。然后你可能还会出现，你根本不舍得送别人，然后你们家的猫就越来越多啊！我还见过很多，哎，小猫长大了，我一定着急给它做绝育，结果它5个多月把他妈又给交，他妈又怀孕了，这种事儿都很难避免啊。所以呢，母猫绝育啊，这已经晚了，母猫就一定要早啊，一定要第1次发情前最好就做了啊。这样的话，因为以后乳腺癌很可怕啊。要到6个月，你就要考虑做了。你1岁多的时候，你再等的话啊，等你生完了、哺乳完了，你再做完了以后，
他真养到10几岁乳腺癌的几率是非常高的。